你的火锅猪骨嘛才，你的火锅猪骨嘛才，你的火锅猪骨嘛才100多年啊！罗哥，嘿，环保材料使用久了会不会分解？奶瓶也是 PP 材料啊！啊，你看过奶瓶分解吗？奶瓶不会分解，但罗哥会。有，也是你的小孩咬破而已啊！我没有小孩啊！啊，你不要一直打断我啦，这段很重要，我会忘词啦。PP 符合耐酸碱、耐污性、防验 SGS 合格检验，卖环肉啦，环保 PE 板可以用在厨房吗？可以啦，防水、耐污、耐脏，好清洁。哦，我刚才就买清洁剂了，你不来几罐？2加1。你洗嘞？ PE 板可以耐高温吗？可以啊，耐高温可达120度，你的火锅猪骨嘛才100多年啊！环保 PE 板要用什么胶贴合啊？你问题很多哎，你是要做木工师傅的哦？我小徒弟买便当啊。好啦，建议爱用环保强力胶，安尼才袂膨讲哦。而且唔通套甲苯溶剂哦。要套苹果西打。哈，你规矩泡保利达啦。好啦，待等止干了才打。你若无听罗哥的话你膨讲你莫来找我啦。